我来都来了，我自个儿来的。哎，我良心好，知道吗？对，好好，你良心好。城里外不是人了是吧？里外都是人，里外都是人。行行行行，这儿僻静。好好好。出了30个，小钢炮、机关枪，亮铮铮的，都带着呢。你巴不得他们多带点。哎，什么叫我巴不得都带着？你问我呢？哎，那那不说，都不说。好，这么说话，我说他啊，弄条船呗。我上哪儿弄去啊？再帮最后一次忙。你白天都说最后一次了，我这不捡回条命吗？白天说的不算，算这次。全是你的理儿是吧？老樊，你想想，老马，老马识途的马，马二孔。哎，马二孔，想想。老四那儿有一条船，要汽船啊，得追得上日本人。还汽船呢？全线就一条，还往你们那边开了。少啰嗦了，你看，你看，你看，好好好，你跟他急有用吗？看我，老二孔，嗯，是船就行。但我不知道老四肯不肯借。我去他就借。嗯，是啊，你抢他还不肯吗？是吗？是啊，不是。不知道灿烂现在怎么样了，应该已经回香木镇的路上了吧？哎，岳父，你说他能赶得上吗？说不好，现在八路军都已经在镇上了。想啥呢？想我师妹李世姑。那她要在，您会娶她吗？不会。哎，你想何同志吧？我觉得何同志挺好的，他又是共产党。船怎么还不来呀？我很高兴是可以被你舍弃的那一个。我知道你一定会选兰花，可是到最后那一刻，我还是舍不得你。咱们都得活着。我舍不得你。来了，好坏就这一条吧，啊，上船吧，哎，一路走好啊，保重啊。哎哎哎哎，你也一块儿？我？干啥？那个最后一次帮忙，啊，老樊，老马，啊，老马识途的马。好好，老马最后一次帮忙啊，以后你想找我都找不着了。你别开玩笑了，你，以后啊，我真的不想见到你了。你好好看看，我像开玩笑吗？嗯，老老实实送我们俩回香木镇。这来回来去一大宿，一大半天呢。所以要让你帮忙，帮忙。你们俩都有胳膊有腿的，自个儿滑呗。我们俩两天都没睡觉，而且我们俩都有伤，我们得养足精神回去跟日本人拼命啊。不行，我还有老娘呢，老娘还等着我吃饭呢。回头我亲自去拜访老娘。哦，算你抗日，都自己人。啊！娘啊，不是我不孝顺你老人家，不是我不给您弄饭吃，他非要把我带走。我回不来的话，您就找他，他叫徐天儿。行，他叫徐天儿。快快快，上船。何同志，俺们来了。怎么还带着席子过来？
你看，你我们这是出来打仗杀人的，你以为这是出来纳粮的？哎呀，这一夜在外头，俺老婆让俺待呢。好了好了好了，大家听我说，一会儿你们各自找地方隐蔽，日本人呢就会从这儿过来。记住，我不开枪，大家千万不要暴露，都听到了吗？哦，听到了，都听到了，得。听到了。哎，这今天晚上会来吗？来不来都得等着散。哎呀，知道了，放心。行，大家各自找地方隐蔽吧。哎，都散了吧，都散了。那我也找地方猫着去。你去吧。再不讲了。老范，你快点花行吧，你这么花什么时候能到啊？哎，我去。不用，让他花。哎，我看还是把灯熄灭了吧，要不让日本人看见了。让他亮着。看见他我心慌。日本人一波在县城，一波在我们前头。你这么花什么时候是个头啊？快点。哎，你们把我弄到香木镇去，会不会把我给弄死啊？这你都知道了。哎呀，七大八路，天地良心呐！你快点滑，肯定让你回去。真的？哎，快点！哼，你们俩这躺着，我越滑越困。唱歌，唱歌你就不困了。我手里拿着锄头，肩上背着背篓，哎，走到地里，换一个，太难听了。青木隊、そこは根木地の埠頭です。あとどのくらい？およそ500メートルですね。火を消せ。両側二組に分かれるんだ。竹の棒で前に進め。はい。電気消せ。哎，不，还是我去吧。你去的话，大家可就没主心骨了。宝哥，快醒醒！你给我醒醒，别睡了！多醒醒，多醒醒！
家突撃だ。敵は拠点の方じゃないでしょうか。この村に住む人間はみんな抵抗している。一人女だけ八郎君だ。さっき見えたやつも抵抗民の一人だ。爆弾を準備しろ。後ろへ回れ。先打起来了，走，先回镇上。走啊，开门！西村秋太が来た来た！西村秋太が来た来た！安德，留下！野蛮，彼を連れて殺すぞ！你的人出来，你要是不投降，我就炸平项目镇。何同志，不，不行啊！再打下去，我们都要死在这里。怎么办？本来说好把日本人围到据点里面去的，可现在……不能祸及镇民。这样，我掩护你们，你们从小路往据点跑，据点一定要守住。只要能够把鬼子引进去，我们的计划就能实施。何同志，你要小心啊！快走！走走走走。叫给我喂喂喂我那我捕まえろ哎王哥半仙还没死呢你光挖着还没死何同志让我们去据点啊等等他了日本人日本人先在据点打的吗？日本人在码头上开炮，先打起来了。我们做不了日本人的主。何同志呢？何同志，何同志还在镇上。你怎么又这样啊？我没事丢下女人不管，我他妈真成一掌拍死了你！豆腐哥，何同志说先守住据点，不然就没戏唱了。何干部说的对，你们不能跑出来呀。哎，据点里还有人吧？都来了啊，怕你们吃亏。完了，何同志的计划要泡汤了。喂，誰かおい，おい，誰かおい。誰もいない。
抗谁？反应了。地雷があるんだ。彼らがどこかに埋めたのを見た。我一个人牵着鼻子打了半天，大部队已经撤进据点了。你没有不对，刚才你都看见了，我有一个班，全排明天就会全面进攻。我劝你还是投降吧。投降？你在县城和小林东野的通话，我在场。整个香木镇只有你一个八路，其他的都只是反民。哼，信不信随便你，很快你就会看见。この女捕まえろ！按何同志说的做。我们在里头，你们在外面。要得，我们赶快找地方躲起来。手雷没丢吗？可老子，我掉水里了。掉水里？我有，我有。哦，没有。好。记住没有？我们进去以后，只要日本人一到，兄弟，兄弟，我把日本人往里面赶，然后再手雷扔进去伺候。开门啊！快开门啊！开门！开门！怎么锁住了？刚才出来的时候，大门还是打开的呀。那谁把门关上了？哎，谁把门关上了？哪个短命的把门关上的？是长命的赵三。等收复据点，扫到香木镇，把你们统统杀光。据点应该是你守的，你非要跑出来把据点给丢了。小九是个哑巴，其他乡亲们都是来帮忙的，你说这是怪谁啊？怪谁？你真是，该死，真该死！
战斗。部队。味方に投降。投降なら行くのビルよ。早く早くバカ野郎。その上だりきれる。はい。何同志、何同志不是跟你们在一块吗？啊？怎么又让日本人抓住了？我也不知道，问宝哥。俺也不知道。你去废了，再废也没你废。哎，干什么？送死！送死！王东方。他们几个再死光，就彻底没得戏唱了。速速滚开！你不抓住，我动不动。换个时机再死，能多换他狗日的几条命。谁要？许老板马上就要回来，我已经算好的，他一回来就会要你帮着他去救何同志，而不是现在去送死。打ち方やめ。中の者はなぜ抵抗しない？女八路，你的人都死了。哼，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基本把项目证执行好，你都会弄阿萨克罗马桑的。吴指导，莫黑这里哇！县区司令部你还跟啥子什么弄的？看来这都没你救援我打回去的。なぜ最初から言わない？救援逮捕で発砲されては。バカ！もう開けてくれ！はいはい、早く早く。よけたよけた。行くぞ！早く早く！よけたよけた！跟你说过多少遍了，徐老板肯定会回来的。哎呦哎呦啊！明天，明天肯定回来。裴小姐。谁说的？我关心像掐指算出来了，还王不王里扔手雷？你想炸死何同志啊？小舅，你个倔脾气，你还非要去找徐老板？他说，徐老板啊，怎么回来？从县城回来肯定走水路，当然是从大码头那儿回来。小舅，站住！他妈这儿需要人，这个。只有小九一个人相信我的话呀！明天一早，再想不出办法，就冲进据点，狗日的拼了！我负责天亮把小九带回来，要拼咱们大家一块儿拼！拠点で抵抗している村人はみんな逃げてしまいました。ようやく拠点だけの日が来ました。気をつけ。一組警戒だ。タワ戻って休息だ。明日進出だぞ。あの八郎軍の女を処理するんだ。はい。まだください。兵舎には司令が5つあります。
本当です。彼らが埋めたのを見ました。どこに埋めた？それははっきり見えませんでした。バカ！はい。ならば、全員休息。全員休息。赵仓。赵仓。喂。あの八王の女が呼んでる。你过来。あの女が呼んでるんだ。看着我的眼睛，我叫你看着我的眼睛，我有没有骗过你？你做了我两次俘虏，向我开了一枪。我说你能活，所以你现在才能站在这儿。要死了，真的死？也许，但你也活不了多久。这儿的镇民会像追杀东野一样追杀你到任何地方。徐天追东野，追到了县城司令部，结果你可以问他。死んだ。誰がですか？东野。你还可以问问他县城驻军最高长官井上清少佐的下场。徐天也把他处决了，我相信你也会被处决的。怎么的？院子里的每一个日本人都会被处决的，因为你们向平民开炮。喂了！我要杀死你，亲自杀！我还要杀徐天，我还要杀韩德海、山德武、杀光学姐每一个人。徐天肯定已经在回镇的路上了。我一点都不怕他。我也不怕你，我全是装的，骗你们的傻瓜。其实你心里比谁都怕，你是个懦夫。是，醒醒醒醒，到了到了，别睡了。这哪儿是？西码头。哎呀，亏了停这儿了。老樊，谢谢你啊。哎呀，我姓马，老马识途的老马。对，我搅糊涂了。谢谢您了，老樊。哎呀，师嫂。哎，岳父这边。岳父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是不是日本人还没来？怎么样，把你拽到西码头这儿等没错吧？行，那个你让他说吧。日本人全都在据点里边，何同志也在据点里边。豆腐呢？豆腐还有其他人全都在据点外面，说好了天亮就冲，也不知道现在冲了没有。小九，你让他等等我。去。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回来的。下一步该怎么办？不知道。啊，身上带钱了吗？给老樊。啊，还给钱啊？给钱。老樊啊，回头跟老娘说一声，我下次再去的时候看看他去啊。半仙儿，郑爽，哎，走走走，哎，你这伤。哎，徐八路说给钱。谁出来杀人身上还带钱？你带吗？我又没杀人。戴个什么帽子？日本人帽子！你想找死啊！你我不要不要！你我不要钱了！我不要钱了！我打你！呀！呀！我操！
这还没到，可惜还在里头呢。不在里头，那城墙上有机枪，你看见没？你没到，我就给你扫倒了。半山没回来。徐老板回来了！徐老板回来了！徐老板，徐老板，徐老板。爆弹了！啊，这个。哎，这少爷怎么回来了？八路军呢？灿烂去大木山了。那八路军到底啥事？八路军啥时候回来了？到底啥时候？别去，别去，听徐老板说。怎么来这么多人？你和韩师傅不是上山了吗？何同志和小九也上山了，我和万仙儿去找他们帮忙。啊，就一下，来了这么多人，西施呢？战死了，和韩风埋得不远。何同志怎么会在据点呢？本来说好了，一共打五阵，结果没想到，日本人到了镇上就开了炮了。啊，还有，何同志。在那个据点里，一共埋了五个地雷。起立坐。全員起立。集合だよ。行こう。早く上げろ。早く。日本人怎么又占领据点了？赵仓在里面。赵仓没死啊！啊，徐老板，你主意多，你赶紧想个办法。我没办法。你一定得有。我真没有。这怎么弄啊？你们都想过死吗？啊，想过吗？你们抬头看到太阳，那是最后一眼，再看不到了。你们上一次吃那口饭，那是你这一辈子最后一顿饭。你们做了一半的事，再也没机会做了。这辈子就这么交代了，再也没有机会交代后事了。不是都有枪吗？不都想杀日本人吗？你们有谁真的把自己当死人了？我告诉你们，我把自己当死人了。据点里地雷怎么来的？一进门，走出两步来就有一个地雷，画出来。西施死了，我已经把自己当死人了。我师妹也死了，啊？什么？老韩也不在。老韩死了。他亲手弄死了东野，顺他要把县城里最高长官井上清给弄死了。着いたらどこどうしますか。何か意見があるか。ここには私が詳しいです。誰か香港社会よく知っています。この八王の女を連れて抵抗している奴らを投降させろ。一人一人はっきりさせるんだ。もし反抗する者がいたら皆殺しだ。皆殺しにするのですか。殺しにしてしまう方が可能です。見分けもしなくていいです。
村で抵抗している者が投降しなければ皆殺しにしてまえ。この女のバルを連れてきました。すべて村の人の前ならもっと威力あるだろう。門外一が心配で。おい朝倉、怖くてしょうがないのか。じゃあ町で焼きます。枪都在，机枪呢？机枪，昨晚跑的急，我给忘了。你又白白送给日本人一把机枪，不是？寡不敌机，太急了。不是昨晚那么急，你就拿过来。别说了，听徐老板说。啊，徐老板，你说。那个，你要说非要让我想个办法，有一个，那你赶紧说。让郑爽啊回镇上，挨家挨户的劝。让他们多带些吃的用的上山，咱们留在这儿，看到日本人一出去点我们就打枪，子弹打完了我们也上山，就这个办法。那镇上的人要是不上山呢？不上山怎么？不想去山上。留下的死，上山的活，我们该说的该劝的都说到了，上不上山是他们的事儿。我是不上山了，我现在看到山就想吐。你说说你们这十几二十个大男人，连个女人都看不住，还叫日本人给抓去了。何同志是故意吸引住日本人，好让我们往据点跑。何同志还活着吧？郑爽，回去通知一下展面。集合！急げ急げ！一班二班，一歩前へ。この女を連れて町へ行く。三班残って地雷排除工作をする。出発！枪可打得准，你打的也准啊！你留这儿吧。我，哎，徐，我，哎，徐，徐老板，没子弹了，老乡，给我两个子弹。我也没子弹。谁还有子弹？我这有子弹。站住！来问一下。何同志看见我了，何同志看见我了。